小黑，这是什么瓜？啊？这是什么瓜？不懂啊，我都不敢摸，关键我不知道它是什么瓜的，那有事的吧？对呀、啊，看这里有。真还真不懂，这个我感觉应该能吃哦。要不要拿一点回去试，让他们试试一下。人家都全部吐泡泡了，人家。一锅端了，不行不行不行，先去买菜去。先去买菜去。嗯，咱们大家那个，嗯，加班哦。完了。2600。你不像我。他想咬我。粽子送金美丽。啊，不是那个金美丽留给王哥。你是不打算吃的吗？那个王哥呢，专吃的那种。哎呀，这一个鸡煮三道菜吗？是不，三道菜哦。这里一道菜，这里一道菜，这里有一道菜，这里也分几道菜吗？两道啊，这个这里分两道菜。这个来个煲汤菜，鱼胶。来一个红包是吧？来来来来。快点的，啊？我问你我。好，嗯，长得好美，你再给我。这都开始多吃一点。耶哥，吃饭了啊！谁要多吃一点？嗯，今天有没有王八？看一下。哦，是啊，甲鱼，甲鱼啊。有。啊。可以，搞一点，搞一点啊！哎，吃饭。啊？我在家吃饭的时候，然后我就这样。是吗？哦，今天辛苦小黑了啊！哎呀，等一下多吃一点啊！来，甲鱼，哎，你吃嘛，杰哥。来，娜娜吃甲鱼哈。嗯。哦，乖呀，这边有鱼。哦，这边有一个，这边有一个。哦、今天这个甲鱼这么小吗？这一碗。哦，还有碗哪里？哦，这一碗哪里？哦，这里是
多吃一点啊、哦！今天咱们直播卖家坊啊，这个个个都辛苦了。这个最辛苦，还是这个要炒菜吧。嗯，好，多吃一点菜啊。叫爸爸。嗯。哎呀。爸爸。嗯，今天好乖吧啊？今天不闹啊。乖。嗯。我一直都乖呀、啊。哈哈哈。嗯。嗯，吃饭啦！哟，玩具够不够玩呢、啊？啊，玩具他不玩的，玩那种大人的东西就玩。玩大人的东西啊，不玩一点玩具，你还没有，你还没能玩大人的东西，知道吗？是不是又有谁进来啊？是不是又谁进来了？不知道啊。我看到全部是你国的名字。全部是你的名字啊？嗯，那应该又是小孩。嗯。谢谢啊，谢谢叔叔阿姨啊。咦，谢谢叔叔阿姨、爷爷奶奶、哥哥姐姐，嗯，好爱哦。嗯，你要乖乖了吧？对，要健康的长大啊。对呀、啊。开开心心的。嗯。今天老爸说给你剪头发了，都没得给你剪头发吧？你有空接吧。好吧。那爸爸有空再剪。哦，我一个，哦，亲你一个是吗？这样亲你一个是吗？你叫他亲你，他就在。嗯，就转头过去。啊，现在天气还热，可以剪啊，剪个锅铲头啊，好不好？要不然出汗，那个这里都滴水。啊、嗯，那里都冻歪七倒的啊。开车嗯，那爸爸也去吃饭啊。爸爸去吃饭吧。嗯，等我喂他吃饱，我再吃。嗯，好的。